鲜活包皮，我是阿宝，我是蓝皮。今天来到一间废弃的旅社来探险，看看里面现在是怎么样。好，各位观众跟着我走。这门好大力啊！小心，小心！想得起。干！哦，看这个东西在动。大胖马尾。刚刚那只猫为这趟旅程增添不少气氛呢。还是继续走下去吧。这是什么啊？不知道是人还是鬼。我们还是赶快离开这里好了。那边有灯，我们去看看。不干！靠飞！赶快去开灯！赶快去开灯！这种地方怎么会有勇气？蓝皮在那！走。你在干嘛？我不是啊，我想家啊。